释迦牟尼如来接着便一首诵来总结前面的开示。东方诸佛刹，数如恒河沙，恒沙菩萨众，往里无量寿，南西北四围，上下亦复然，咸以尊重心，奉诸真妙供，唱发和雅音，歌叹最圣尊，究达神通会，游入深法门，闻佛圣德民，安隐得大利，种种供养中，勤修无懈倦，观彼殊胜刹，微妙难思议，功德普庄严，诸佛国难比，因发无上心，愿速成菩提，应时无量尊，微笑现金容，光明从口出，遍照十方国，回光环绕佛，三匝从顶入，菩萨见此光，即证不退位，实惠一切众，互庆生欢喜，佛语泛雷震，八音唱妙声，十方来正视，无息知彼愿，至求严净土，受记当作佛，绝了一切法，犹如梦幻想，满足诸妙愿，必成如是刹，知土如影像，恒发弘誓心，究竟菩萨道，具诸功德本，修圣菩提行，受记当作佛，通达诸法性，一切空无我，专求净佛土，必成如是刹，闻法乐受行，得至清净处，必于无量尊，受记成等觉，无边殊胜刹，其佛本愿力，闻名欲往生，自至不退转，菩萨心志愿，愿己国无异，普念度一切，各发菩提心，舍彼轮回身，俱令登彼岸，奉是万亿佛，非化遍诸刹，恭敬欢喜去，还道
安养国。释迦牟尼如来接着告诉阿难，极乐世界的菩萨们，由于养成着阿弥陀佛的神威之力，在一顿饭的时间里，就能够来往于十方世界的无边净土之中去供养诸佛。他们供养佛所用的花、香、状、幡等供品，都会随着他们的意愿出现在他们的手中。那些供品之珍奇、美妙、奇特的程度，都是稀有难逢的。在娑婆世界是看不到的，他们供养的花瓣飘扬在空中，聚成一朵鲜花。这些鲜花的花心都向下张开，顶部浑圆，聚成一个大花盖。那花盖放射出百千种光芒，那光芒汇聚着百千种色彩，每种色彩又各散发出奇异不同的香气，那香气弥漫着整个世界。那小的花盖有十由旬大，大的花盖则是它的一倍或数倍，乃至大的可以覆盖三千大千世界。所有这些花随着落下来的先后顺序依次隐没，如果不重新撒下新的花瓣，那么前面所撒下的花瓣是不会落下的。飘飘洒洒，悬浮在虚空之中。菩萨们在虚空中伴随着来自虚空的美妙音乐，歌颂佛的无量功德。供养完毕之后，只需片刻的时间，菩萨们便又返回到了极乐世界之中，全部聚集在七宝讲堂，聆听阿弥陀佛讲经说法。菩萨们听闻了他的开示之后，莫不欢欣鼓舞，心开意解，得到真谛。每当这时，一阵阵香风便会微微地吹拂七宝圣树，发出五种柔美和谐的音乐，无数神奇美妙的鲜花随风而舞，供养于佛。这样的情景总是循环没有间断地进行着，一切的诸天人众全都捧着百千种鲜花和妙香，演奏出万种伎乐，供养阿弥陀佛及佛国中的菩萨。众人前后往来，熙熙攘攘，充满了欢欣快乐之感，
这些都是因为阿弥陀佛本愿功德施与众生的缘故，也是因为这些天人在过去世中曾供养过佛，所积累功德善根的延续，这些善根从未缺减过的缘故，善于摄取的缘故，善于成就的缘故，是上众善于修习、善于摄取、善于成就的缘故。在阿弥陀佛的极乐世界中，所有菩萨都能彻底洞察，全面闻听到来自四面八方过去现在的一切事情。对于诸天人民，以至于飞蝇爬虫之类心中所想和善业恶业，口中想说之事，以及何时能够得以解脱苦海，何时能够往生极乐世界等事情，他们都知道得一清二楚。还有在阿弥陀佛世界中那些声闻弟子身上发出的光芒，能照到意游寻远，而菩萨们的光芒则可照亮百游寻远的地方。其中有两位是最为至尊的，他们的威严神光能够普照三千大千世界。阿难问道，那两位菩萨的名号叫什么呢？释迦牟尼如来回答说，一位名叫观世音菩萨，另一位名叫大势至菩萨。这两位菩萨曾经在娑婆世界中修习菩萨行，往生极乐世界之后，便伴随在阿弥陀佛的左右。如果他们想到其他十方世界供养诸佛的话，都会随心而至的。现在他们就居住在我们所居住的娑婆世界之中，救度这里的众生往生到极乐世界。娑婆世界的善男信女们，一旦有危急、困难、恐怖之事，只要一心顶礼皈依观世音菩萨，没有不立刻便得到解脱的。再有，阿难，在阿弥陀佛的极乐世界中，不管是现在的还是未来的一切菩萨，他们都在这一生中成就佛位，还有一些菩萨发下宏大誓愿，自愿重入生死苦海，为救度众生脱离生死苦海而鞠躬尽瘁。这些菩萨们
时时刻刻以自己的誓愿为铠甲，在各个世界中演说佛法，以智慧和功德来庄严自己。他们虽然也出生在五浊恶世，视线跟那里的众生一模一样，但他们直到成佛，也不会堕入三恶道去受苦。不管他们生到哪个世界，对自己的过去知道得一清二楚。阿弥陀佛欲度脱十方世界的一切众生，都能够往生到极乐世界，使他们都能够得到究竟的快乐。那些行菩萨道的众生都能够顺利成佛，他们成佛以后，再辗转到十方世界传授佛法，救度苦海众生，都能够顺利往生到极乐世界。如此辗转，不可复计。十方世界中的声闻弟子、菩萨圣众以及其他众生，都往生到了极乐世界，得到了究竟的快乐，已经和即将成佛的不可胜数。那极乐世界虽然接纳了无量无边不可胜数的十方众生，但也不会增多。为什么呢？好比大海为水中之王，长江大河、涓涓溪流都流入了大海，那大海也不见增减。八方上下佛国无数，阿弥陀佛的极乐世界长久广大，名好快乐，最为殊胜。这些都是那阿弥陀佛过去示行菩萨道时的志愿和功德所致。那阿弥陀佛的恩德广布十方佛国世界，无穷无极，深大无量，是任何语言和形容都无法表达于万一的。极乐世界中的所有菩萨，他们的禅定、智慧、神通、威德，无不具足圆满，连诸佛所演说深奥玄秘的一切法门，也都研究领悟的透彻深入，没有一处不明了通达的。他们以这些深奥玄妙的佛法来规范调伏自己的眼、耳、鼻、舌、身、意这六根，身心柔软，深入真正智慧，对外道的教法再也不会用心，都依照诸佛的教导，在修习念、
则去，精进，习，宜，定和舍这七觉之方面不遗余力，修行无眼，照真达俗，使肉眼检择，天眼通达十方，无论远近，法眼清净，慧眼见真如，佛眼具足，对一切之法性通达绝了，辩才总持，得大自在，了解世间一切众生的根性与好恶，而且因人而异，随其机宜，广说佛法，所说之法至诚真实，深入佛法精髓，度化众生，演说正法，无假有之相，无造作之为，无烦恼之缚，无涅槃之念，没有种种分别，远离种种颠倒，对一切所用之物从不摄取，游历十方诸佛世界，从不产生喜爱或厌烦的感觉，无所希求，甚至连这个念头也不曾有过，也没有你我的分别，更无亲疏恩怨的计较。为什么呢？是因为这些菩萨对于一切众生皆怀有大慈大悲为一切众生谋利益之心，舍离了一切执着，成就了无量的功德，以圆融无碍的智慧通达彻悟诸法本如，彻底明了世出世间的因果事理，以种种因生方便弘法利生，对世间一切言语都不染着于心，以追求一切正法为究竟的快乐，了知世出世间一切诸法皆是虚妄，毕竟无所有，了不可得，平等空寂，生生的苦报与烦恼两种余习都已断尽，于三界中平等勤修究竟圆满的一乘教法，从而达到涅槃彼岸。决断一切疑惑的束缚，正无所得，以方便全巧的智慧增长了知教化一切众生的方法，从本性中流露出的智慧和神通都能够安住，他们所证得的一乘佛果也是从他们自信中自然显现，绝不是从外面求得领悟到的。
极乐世界的菩萨们，智慧宏大深广，就像那宽广甚深的大海，功德高广，好比须弥山，从他们身上散射出的威神之光，远远超过了太阳和月亮。他们的内心世界纯洁的犹如雪山，菩萨们忍受侮辱、屈辱的精神，好比沉在万物的大地，对世间中的一切都平等心对待。心中清净，好比那洁净的水，对心田中一切尘垢都洗刷得干干净净，一尘难染。他们度化众生热情如火，烧尽一切烦恼，对万事万物从不执着，犹清风一般，没有任何障碍。宣讲佛法的音声如同惊雷霹雳，唤醒那些还沉迷于苦海的众生。这些菩萨传授的佛法犹如甘露，滋润众生的心田。菩萨们的平等慈悲之心，就像那虚空般广大无边。菩萨们好比那洁净的莲花，出污泥而不染，胸怀犹如泥居树般宽广，护庇着广大众生。智慧锐利，犹如金刚杵，能够斩断一切邪知邪见，降服烦恼等恶魔。信念坚定，犹如铁围山一样坚固，一切邪魔外道都不能动摇。心智方广正直，善于顺随机宜，做各种决断，研究佛法不知厌烦，求法不知疲倦，守戒严谨犹如琉璃，表里如一，光明磊落。菩萨们所说之法，大家无不心悦诚服。他们到处传播佛法，建立道场，以智慧之光冲破愚痴带来的黑暗。那些大菩萨纯净温和，既定明察，为大导师，调伏自身和他人的各种欲望，引导广大众生舍弃一切爱欲执着，彻底清除导致沉沦苦海的贪、嗔、痴这三大毒根。他们游戏神通，以愿力因缘出生广大善根，摧伏一切魔众，尊重供养侍奉一切诸佛，为世间之明灯，最胜之福田，
殊胜吉祥，堪受人天供养。他们威光显赫，神采奕奕，法喜充满，雄健勇猛，无所畏惧，英容相貌十分庄严，具足无量的功德和无碍的雄辩才能，无与伦比。极乐世界的各位菩萨们，常常得到诸佛共同的称赞。他们通晓一切菩萨智慧，常常安住在不生不灭诸三摩地境界，巡游一切道场，远离声闻缘觉二乘的境界。阿难，我刚才所讲的只是对往生到极乐世界中广大菩萨的真实功德略说一二，如果要面面俱到，即使说上百千万个时节，也难以说完啊。释迦牟尼如来又告知弥勒菩萨及在座的天人道：阿弥陀佛的极乐世界中声闻弟子及菩萨们的功德智慧无量，说不可尽。那国土的奇妙、安乐、清净，也同样妙不可言。他们勤力善念，尽力供养十方诸佛，观经行道，喜乐酒席，才猛智慧，信心坚定不退，意念终不松懈，外相迟缓，内心始极，心容虚空，包罗万象，奉行中道，内外一致，表里如一，自然严整，检点端直，身心洁净，没有贪爱。他们的志向誓愿从不改变，他们所追求的佛法平和中正，永远不会误入歧路。他们对佛经中约令总是兢兢业业，不折不扣地执行，好比工匠手中的墨线，依线施工，不敢稍有怠慢，心中所想全为佛法，没有其他任何杂念私欲，心中空旷，没有任何忧虑，随缘行事，安住在无为境界之中，淡泊明智，没有任何欲望，所作所得皆是善事，以大慈大悲之心哀悯一切众生，所作所为都符合理义。包罗万象事理，摄受一切众生，出离生死苦海，永得解脱。
保守自信的清净，所立志愿至高无上，净化身心，保持禅定，得到究竟的安乐。一旦开悟，明心见性，清净本性中自自然然流露出无量无边的事相，这些声闻菩萨之心好像神奇的摩尼宝珠一样，将自然之光和色相互渗入，往复变化，超过十方。他们的自然之心，使国中自然生出七宝，空中自然涌出万物，光明、精妙、明净，奇显并现，诸善众好，无与伦比。这都是极乐世界慧众和清净心所生出的。他们的智慧没有上下之分，对万事万物洞察的深广程度可谓无边无际。你们应当各自精进勤修，努力自求自身的功德，断除生死，往生到阿弥陀佛的极乐世界之中。到了那时，你们自然会完全舍弃了娑婆世界的六道轮回，恶道之门自然关闭。那极乐世界是最胜之道，简单易行。那极乐世界的往生者都不逆不违，为本性所牵随，志向如虚空，勤修成佛道，可以得到长生不老，寿命和快乐都没有极限。为什么非要贪着这娑婆世界中世俗所谓的利益？烦恼无尽，为世间无常所折磨呢？这娑婆世界中的人们都去争本也无关的是和物，在此痛苦不堪的五浊恶世之中，他们辛勤劳作，苦心经营，以求自己尊贵的、卑贱的、贫穷的、富裕的、年少的、年长的、男的、女的，处心积虑，甘愿被自己的贪欲之心驱使，没有田地的想得到田地，没有房屋的想得到房屋，
没有家眷财物的想得到家眷财物。不管是没有得到的，还是已经得到的，都在忧愁苦恼。得到了一件，还想再要两件。当积累到一定程度时，又担心失去，担心遇到水灾、火灾、盗贼等等，又害怕冤家的仇杀，债主的催逼。忧惧之中，悭命之心随之增长，越来越顽固，难以弃舍。等到他们死去的时候，所有的财物都不会跟随他们而去，穷人与富人完全是没有区别的，各中忧苦万端无尽。这娑婆世界中的人民，父子之间，兄弟之间，夫妻之间，亲属之间，应当相互尊重，和睦相处，不应当互相憎恨、嫉妒，应当互相帮助、救济，不要贪婪吝惜任何财物，互相之间的言谈应当和颜悦色，互尊互敬，不要相互冲撞斗狠。如果产生争吵，心里就会愤恨不已。如果这愤恨愈演愈烈，最终必然结成深仇大恨。世间之事，如果总是冤冤相报，更会没完没了，导致双方都受到伤害。即便有时报应没有立刻显现出来，还以为自己占了便宜，岂不知因果昭彰，丝毫不爽。一旦报应现前，后悔也来不及了。人类沉迷在情爱贪欲之中，孤独而来，孤独而死，独去独来，苦乐自受，无人能够代替。善恶果报如影随形，每个人在世上所作所为各不相同，要想再见，遥遥无期。何不趁身体强健，努力行善？难道等到有心无力之时再哀嚎吗？这世间的人，分不清什么是善，什么是恶，
因而常常凭借着各自的见解去做各种招致吉凶祸福之事。这些人身心愚昧，神志昏暗，听从接受那些外道邪说，这样的颠倒见解相续不绝，成为生死轮回的原动力，生生死死，死死生生，无常为根本。由于不能够对佛法产生信仰，心无远虑，被各种欲望所驱使，而一心只追求眼前的世俗快乐，沉迷于嗔恚愤怒，贪恋于财物和各类喜爱的有形之物，而永无休止，真是替他们悲哀怜惜呀。这世间之人，其先辈愚痴，不知佛法，不懂道德，不对他的后辈进行教导，世世代代恶业相袭，以致造成生生世世作恶受报的结果。这也就没有什么好奇怪的，这些人对生死轮回与六道善恶报应如影随形这宇宙真理规律都不相信，还以为因果报应是不存在的。他们也常常看到或者听说有人生老病死，或者儿子死亡父母痛哭，或者父母死亡子女痛哭，兄弟夫妇其悲伤程度也有过之而无不及。一生一死相互眷恋，被恩爱忧伤之结牢牢捆缚，没有解开的时候，想念之前的恩恩爱爱，亲善友谊，其实都是情欲在支配，不能深思熟虑了解世事真相，而专心精勤地修行佛法。人生苦短，眨眼间第二世都再一次的开始，等到年寿将尽的时候，则会感到无可奈何，空自哀叹。
世间之人对佛所开示的种种离苦得乐的方法不能够正确理解，迷惑的人很多很多。真正明白世事真相，得到究竟解脱的人却凤毛麟角。这些人时时刻刻都在算计如何损害他人，恶气昭彰，妄生事短，违背天地之德，作恶多端，他们的既定阳寿就会被剥脱堕落，辗转于地狱、恶鬼、畜生这三恶道中，永无出息。你们应当深思熟虑，远离各种恶业，选择善事，勤奋苦修。富贵荣华不可能长久，缘分一尽便会弃人而去，实在是没有快乐可言。你们应当勤奋精进，求生极乐世界。生到极乐世界之后，你们的智慧才会明达，功德才会殊胜。千万不要随心所欲，恢复于经教戒行，落在人后啊。弥勒菩萨说，佛的教导非常深刻，非常善妙，我等承蒙佛的慈悲大恩，才得以脱离生死苦海。佛作为三界法王，超过一切诸天圣人，而为至尊。佛所说之法，光明彻照，洞达无极。佛是一切天人之师，今生能够遇到佛注视教化，又亲耳听闻到阿弥陀佛的名号，都感到莫大的欢喜。我们的心也因此得到开明。释迦牟尼如来告诉弥勒菩萨，对佛恭敬的人是大善之人，他应当称念佛的名号，观想佛的十大无上德行、无上事、正辩知。明行足，善事，世间解，调御丈夫，天人师，因供，佛陀，世尊，
断除狐疑猜忌，拔除各种爱欲，杜绝各种恶意恶念的源头。就算他奔走于欲界、色界、无色界这三界世间秽土之中，也能无所障碍，也能够向众生指引佛法正道，度化还未度化的有情众生。你们应当知道，十方世界的众生从无量劫以来就辗转往返于天、人、阿修罗、畜生、恶鬼和地狱这六道之中，忧苦不绝，被生、老、病、死所带来的痛苦时时刻刻折磨缠绕。这身体恶臭其中而不洁净，实在是没有什么可称得上快乐的。你们应当自己果敢决断，洗除心中的污垢，言谈举止符合忠、孝、仁、义，心口如一。自度之后，再转向诊济苦海众生，至心发愿，积累功德善本。虽然要用一生的时间去勤奋精进的修行，但往生却是弹指一挥间的事。往生到极乐世界之后，享受那无穷无极的快乐，彻底清除生死痛苦的根本恶因，再没有苦恼忧愁的纠缠，能够使寿命长达千万劫，自在神通，一切所行随心所欲。因而你们应当精进修行，一如既往地努力实现往生极乐世界这一愿望。不要怀疑，不要反悔，以免自己错过时机，造成罪业，以致往生时却到了那极乐世界的边地之国，在怀疑佛智的众生聚集的七宝城中，在500年的时间内都见不到佛、法、僧三宝，听不见诸经佛法，承受诸多的不幸过患。弥勒菩萨听到这里说道，如今听了佛明确的教诲，我等众人一定会专心修行，精进学习，按佛的教导诚心奉行，不敢有半点疑惑。佛告诉弥勒菩萨说，你们能在这个五浊恶世之中端正自己的心意，不做种种恶业，堪称为大德。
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在十方诸佛世界之中，善多恶少，容易接受开导教化，唯有这个五恶充满的娑婆世界是苦最多的。我现在这个世界做佛，教化众生，欲使他们舍弃五恶、五痛、五烧，降服他们的痴迷之心，让他们持守五善，获得福德。这五分别是指什么呢？第一，这世界的众生一心专做种种恶事，以强凌弱，更强者又欺凌强者，这样辗转相欺，残害杀伤，弱肉强食，不知行善，以后必定受到各种惩罚，遭受相应果报。因而就有贫穷、乞丐，有的无儿无女或无父少母，有聋子，瞎子，哑巴，痴呆，有的愚痴，有的残废，有的癫狂，这全都是因为前世不信佛，不行善，不积德，所受到的应有惩罚。但这世界中也有人尊贵，有人富饶，有人贤明，有人受众人尊敬。有人智勇双全，有人福慧双聚，这也是由于他们前世慈悲孝顺、修善积德的结果。现实世界有这种可以见到的丑恶行为，因而在寿终之后便会在冥界转生投胎，重获色身，根据其作恶的轻重改变原来的形象，在六道中轮回，沉沦在更低的层次当中，因而便有地狱、禽兽、飞蝇、爬虫之类，好比世间的法律一样，对于不同的罪业便会有不同的判罚，有的关在牢狱之中，饱受极刑的痛苦，神识随着业力的运转不断奔赴于地狱、恶鬼和畜生三恶道中，不管他的寿命短长，总是如影随形，交相报偿，业报未尽，终不会分离。
些业力，使他辗转往返于恶道之中，经过众多漫长的时间，也很难得到解脱，苦不堪言。因果定律是宇宙运行的最基本的法则，即使在短时间内不能见到这种报应，但这报应总有相聚的时候。第二，这世间的众生不遵守法律和制度，奢侈淫乐，骄横放纵，放情纵欲，居于上层的众生不能显明，在位却不能正己之身，诬陷冤枉他人，陷害忠良，口是心非，投机取巧，虚伪且诡计多端。那些身处高位的人，卑贱的人，以及其他各类人等，都是尔虞我诈，嗔恚愚痴，总想损人利己，占更多的便宜，为着利、害、胜、负互相算计，结下怨恨，转而化为仇，直至最终家破人亡，丝毫不顾及前后报应。那些富有的人悭吝贪惜，不肯施与他人，爱欲坚固，贪心深重，劳身苦心，就这样一直到死，而所有的财物又不会随他而去，但善恶祸福这相应业力却追随着他的生生世世，这业力使他在三善道中享乐，或使他陷入三恶道中煎熬。再有，有的人见人行善，不但不学习，还要憎恶诽谤别人，常怀盗心，总是算计别人的财物供自己享用，享用完了再次去盗取，这当然逃不出业力的牵引，最终会将这人引入恶道之中，使他承受三途恶道的无量苦恼，辗转其中，苦不堪言，难有出期。三，这娑婆世界的众生，由于相互之间的业因，来到这个世界，又能够活得多久呢？
那些不良之人，心术不正，常怀邪恶之心，常沉迷于淫欲放纵，烦满胸中，淫邪放荡，邪恶的行为流露于外表，其所作所为不但导致家产耗损，而且这些事情还不合法度，违犯法律，必遭恶报。应当追求奋斗的事，他们却不愿去做。再有，有的热衷于交朋结友，参加各种聚会，发动战争，互相攻击，杀戮侵略，以武力胁迫强夺他人之物，将抢夺来的财物拿回去取悦妻室儿女，不知疲倦地寻欢作乐，被世人憎恨厌恶，最终也得到灾患而深深苦恼。这类恶人虽当下是人，而已步入恶鬼行列，神明将会记着他们的恶行，一旦因缘际会，就会堕入三恶道中，受到那无边无尽苦痛的折磨，辗转于三恶道之中，痛苦不堪言说，了无出气。第四，这娑婆世界的众生不思行善，却好拨弄是非，言辞粗鄙，说假话、大话，阿谀奉承，憎恨嫉妒善人的才德，败坏贤明之人的名声，不孝顺父母，不尊重师长，对朋友不讲信义，难得诚实，妄自尊大，以为自己是得道高人，横行霸道，仗势欺人，想使大众对自己产生敬畏，不知羞惭，难可降服教化，骄横傲慢，只因前世所修福德的营护，才未马上受难。今生今世作恶多端，前世修来的福德终究会被消耗殆尽，在他寿终之时，所做的各种恶业拥着他的神识去到冥界，他的恶名和做的恶业都记录在神明那里，这些恶业和罪牵引着他，使他不能脱身，只好随着前往，进入到浴火汤祸之中，身心被摧毁，支离破碎，精神和肉体都遭受到无极痛苦。到了这个时候，他再后悔
也来不及了。第五，这娑婆世界的众生不知努力，总是松懈懒散，不肯行善，也不肯修治身心，从事正当的职业。儿女对父母师长的教诲置若罔闻，爱理不理。二者好像是冤家对头一般，这样的儿女有不如无，忘恩负义，对父母的恩德不知回报，有的人放纵自己，游乐散漫，沉迷于酒色，鲁莽无知，专横跋扈，胡作非为。不懂得人情世故，不懂得仁义礼貌，也不听从他人的劝告。有的人对父母兄妹亲戚眷属的生活困难丝毫也不关心，不思报效父母的养育之恩。不顾及朋友和老师之间的情谊，言谈举止没有一点善意可言，不相信诸佛的经言法教，不相信生死因果，善恶有报，妄想害祸圣人，离间僧众，蒙昧愚痴，反认为自己很聪明。不知生从何处来，死后又往何处去，不知仁爱和顺，妄想长生，对慈悲之人的教诲却不肯相信，苦口婆心地给他以劝勉，但他却无动于衷。这些人心意闭塞，对善意良言不能够领悟，在他们寿命将要终结之时才感到后悔害怕，不预先修善，到这时才后悔，又有什么用呢？天地之间，天、人、阿修罗、恶鬼、畜生、地狱，六道分明，善恶报应，祸福相承，自己的善恶行为自己承担相应的果报，任何人也无法代替。善人行善事，今生快乐，来生也快乐，今世乐善好施，来生得入富贵人家，今世勤修福慧，来世得入贤达人家。恶人行恶事，今世使人痛苦，来世痛苦还将继续，今世吃鱼，
来世还得入吃鱼人家，这其中的道理只有佛才能知道。佛将这个道理讲说给人们，开导他们，但却只有很少的人相信这个道理，并依照佛的说教去修行。所以生死轮回永无休止，堕入三恶道之中的人络绎不绝，像这样的人有很多很多，难以俱尽，所以才有三恶道无量苦恼。让他们辗转其中，生生世世历经无数劫而不得出来，难以解脱，痛苦不堪言说。像这样的五恶、五痛、五伤，好比大火焚烧人身，如果有人能在大火之中一心致意，端正自己的行为思想，言行一致，所作所为都是发自内心，且广做各种善事，不做恶事，那他就可以得到解脱，获得行善的福德，得以在无生无灭的涅槃境界中长生。这就是五大善。佛告诉弥勒，我给你们讲述的这五恶、五痛、五烧是辗转相生的，如果有人敢于触犯它，那么他必然要经历地狱、畜生、恶鬼这三恶道中饱受煎熬，或者其人在今世被病痛折磨，求生不能，求死不得，让大家都能见到他的这种恶行果报，或者其人在寿终之后堕入三恶道中，忧愁痛苦，酷刑荼毒，自相炙烤，与他再生之时的冤家债主共处一地，互相伤害残杀，从细微起成大困局。这恶报的缘由都是因为贪财敛物，又不肯布施，只求自身得到快乐和满足自身的欲望，不顾及行为的对错与否，由痴迷贪婪之心所迫使。与人争夺利益，使自己得到重重的回报，所谓的富贵荣华只是一时的快乐，不能忍受屈辱，不能行善，不能
积德，威风权势不可能长久，磨灭殆尽之时，天道昭然，自会根据其人的所作所为而堕入恶道之中。从古至今，有许多这样的例子，真令人痛心啊。你们听到佛的教化，应当仔细地思索其中的道理，各自遵守奉行教法，终身都不要懈怠，尊重圣人，敬仰善人，仁慈博爱，寻求济度众生的方法，拔除断灭生死和各种罪恶的根源。应当远离地狱、恶鬼、畜生这三种忧怖、苦痛极度的地方。你们行善，首先应该做什么呢？首先，应当端正自己的身心，耳目口鼻，也应自检。身心洁净，便能与善相呼应。不要顺着自己的嗜好欲望，不做一切恶事。语言、面容，应当和颜悦色。自身的行为应当端正，言谈举止都应当做到不急不躁，沉稳从容，做事仓皎，必将失败，后悔不已。一旦不慎，便会丧失了修行已久的功夫德行。你们要广植德本，切勿违反世间一切境界，要能忍受各种侮辱，精进修行，慈心专一。你们在这五浊恶世中能够持斋守戒一天一夜的话，所积累的功德就会比在阿弥陀佛的极乐世界中行善百年所积累的还要多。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在阿弥陀佛的极乐世界中已经积累了各种福德善事，无毫发之物，在这个五浊恶世中修善十天十夜，将胜过他方诸佛净土修善千年。为什么呢？因为在诸佛的国土中，福德是自然而有的，根本没有造恶的地方，只有我们现在所处的这个娑婆世界，善少恶多，淫苦食毒，永不停息。我
非常同情悲悯你们的处境，所以才苦心劝勉教导你，传授给你们出离生死苦海的各种经法，希望你们仔细思量并依教奉行。不管对方是何种身份，男女性别，各类亲友，你们都要向他们讲述我所开示的一切，使他们能够互相检查约束各自的言行，和和顺顺遵守义理的规定，对儿女有慈爱之心，对父母有孝顺之心。这样，他们的所作所为一旦违反了经法义理，他们就会立刻悔过，弃恶从善，招错息改。他们对佛经戒律的奉持，就如同贫困的人得到宝物一样，不忍再丢失，改正以往的恶行，修行未来的善，去除了心中的污垢，修正了自己的行为，他自然会感受到佛的威神之力，使他各种愿望都能得以实现。佛所到之处，无论是大国中的人民，还是偏僻乡邑的百姓，都蒙受了他的教诲，从此天下和顺，没有任何自然灾害发生，风调雨顺，灾害不起，瘟疫不来，国泰民安，也不再爆发战争。因而只要崇尚道德法规，兴师仁政，那么在国家之中就不会有盗贼，也不会有各种抱怨之声以及冤枉之事发生，众生之间则会强不凌弱，各得其所。我悲悯你们，甚于父母对儿女的哀怜之情。我在这个秽土世界中做佛，就是想以善攻恶，拔除生死之苦，使你等众生过得五德，升入无为无爱的境界之中。我涅槃之后，一切离苦得乐的经法佛道会逐渐泯灭，众生会变得更加狡诈虚伪，重新作恶，五烧五痛将越来越强烈。你们应当将我的话语教授给众生，做他们的老师，
引导他们，并且应当记住，对于佛所讲授的经法，千万不能违反。弥勒菩萨双手合十说道：世间众生所做的恶，以及由此而带来的苦，正如佛所说的一样，实在是太多太多了。而佛对他们仍是怀着慈爱之心，哀悯他们，千方百计都要使他们度脱苦海。我们秉承佛的谆谆教诲，不敢为师。释迦牟尼如来告知阿难：你们如果想见到阿弥陀佛以及极乐世界中诸位菩萨、阿罗汉等所居住的净土世界的话，应当起立，面向西方，即现在日落的地方，恭敬行礼，口中称念南无阿弥陀佛。阿难连忙站起身来，面向西方，合掌作礼说道：我现在想见极乐世界的阿弥陀佛，愿意供养侍奉阿弥陀佛众诸善根。正在他行完礼抬起头的时候，忽然看见了阿弥陀佛出现在虚空之中，那面容非常广大，相貌端庄威严，像一座黄金山，高高的耸立在一切世界之上。阿难又听见十方世界的诸佛如来都在异口同声地赞叹阿弥陀佛的种种功德，那赞扬之声连绵不断。阿难见到这种景象说：我现在看到的阿弥陀佛的净土世界，是我从来也不曾见到过的。我也非常愿意能够往生那里。世尊告诉阿难说：极乐世界中的人民，原来都曾经供养侍奉过无量诸佛，福德善根深厚。你如果想往生极乐世界的话，就应该一心皈依，恭敬瞻仰阿弥陀佛。释迦牟尼如来话音刚落，阿弥陀佛的手掌中就放出无量的光明，那光明照亮了一切诸佛世界，十方世界都在那光明中显现出来。因为阿弥陀佛的殊胜光明极其清净，这娑婆世界中所有的黑山、雪山、金刚山、铁围山等大大小小的山、江、河、丛林、天、人、
宫殿等等一切景象全部都照现出来，就像太阳的光芒普照万物一样。阿弥陀佛的光芒甚至将地狱、七谷、幽冥昏暗之处都照现出来，亦如同黄金一般金光闪耀。阿弥陀佛的光芒就犹如世界末日中的茫茫汪洋一般，天下万物都被淹没其中，烟波浩渺，无边无际，只见到汪洋一片。阿弥陀佛的光芒是如此辉煌，以至于使声闻菩萨的一切光明都被掩盖了，只有他的光芒光耀无比。在此聚会的四众弟子、天龙八部、人、非人等，也都亲眼目睹了阿弥陀佛极乐世界的种种庄严之相。阿弥陀佛端坐于他的高高的莲花座上，威德巍巍，相好光明。声闻弟子以及菩萨们都恭敬地围绕在他身边，就好像须弥山王从海面升起，清净平稳，没有任何污浊，没有任何异形物类，只有众多的宝物庄严修饰，只有圣贤共住。阿难及诸位菩萨皆大欢喜，纷纷顶礼，以头着地称念：南无阿弥陀佛。当时在场的一切天人乃至飞蝇爬虫之类，凡目睹了阿弥陀佛光芒的，所有疾苦全都停止，一切烦恼忧愁全都解脱。他们全都用慈爱之心去广做善事。钟、磬、琴、瑟、箜篌等乐器无人演奏，却都此时此刻自然而然地演奏出了美妙的音乐。诸佛国土之中的所有人民个个手持鲜花好香，在虚空中来来往往，轻轻抛洒手中鲜花供香，以作供养。时候，极乐世界虽然远在西方百千巨指那由他国之遥，但以佛的威力却显现在众人面前，就如同以天眼的神通威力来看眼前的一小块地方一样，无不清晰明。极乐世界中的圣众看我们这个娑婆世界中的众生，也如同娑婆世界的众生看极乐世界中的圣众一样清晰明了。
他们也都看见了释迦牟尼如来正在给围绕其左右的比丘们讲经说法。当时娑婆世界三界导师释迦牟尼如来问阿难和弥勒菩萨，你们见到极乐世界中的宫殿、楼阁、泉池、林树是否都微妙无比、清净庄严呢？你们是否看见下至欲界诸天，上至色究竟天，都是花雨缤纷，飞扬在空中，遍布那极乐世界呢？阿难回答说：是的，世尊，我们都看见了。佛继续问道：你们听见阿弥陀佛那讲经说法的声音，遍布一切世界，教化度救众生了吗？阿难回答说：是的，世尊，我们都听见了。佛又问道：你们看见极乐世界中的一切大众遨游来往在虚空之中，他们所居住的那些宫殿都随其身后，竟然没有任何障碍地跟随他们来往于十方世界中供养诸佛吗？你们看见他们在不断地称念佛的名号，观想佛的十大德行了吗？还有虚空中飞翔的各种鸟类，发出各种不同的啼叫声音，他们都是阿弥陀佛的变化所为，你们看见了吗？弥勒菩萨回答说：正像世尊您所说的那样，我们全都一一看见了。佛又问弥勒菩萨：极乐世界也有胎生的人民，你们也看见了吗？弥勒菩萨回答说：世尊，我看见极乐世界中有胎生的人，好像我们所处的娑婆世界中的欲界夜摩天人一样，居住在宫殿里，还见到有众生在莲花中结跏趺坐，自然化生。这是什么样的因缘，使极乐世界中的人民有胎生的，有化生的呢？佛告诉弥勒菩萨：若有众生以怀疑的态度去修行培植各种功德，希望能够往生极乐世界，但他们对佛所特有的不可思议的、不可以用言语来称说的无量无边的至高无上的智慧疑惑不信，
他们也相信因果业力，也修习善本，发愿要往生到极乐世界。还有一些众生也积累功德善根，希望获得跟佛一样的普遍智、无等智、威德广大、不思议智等特有的智慧，但对自己的功德善根又没有信心，所以对于能否往生极乐世界毫无把握，犹豫不决。但他仍然能够继续诵持佛的名号，因为他的这种念佛以及发愿之力，也使他能够往生到极乐世界。以上所说的这两种人，因为他们的这些因缘，虽然往生到极乐世界之中，但他们却不能到达阿弥陀佛所居住的地方，只能停留在靠近极乐世界边界上的七宝城中。造成这种局面的原因并不在阿弥陀佛，这完全取决于他们自身所做的功德及修行，取决于他们自己内心的取向。这些往生者中也有一些人会从宝池莲花中自然化身。饮食方面的待遇也与娑婆世界的刀立天是一样的，仍然能够快快乐乐的生活，只是不能走出七宝城。他们所居住的房屋建筑在地上，而不是在虚空之中，不能随意变化。在五百年中都见不到阿弥陀佛，听不到阿弥陀佛讲经说法，也见不到菩萨以及声闻弟子。这些人的智慧不会长进，对佛经了解的又很少，因而他们的心灵空虚，精神郁闷，一点儿也不快乐。因为这些原因，所以将这样的众生称为胎生。而有一些人对佛智乃至圣智确信不疑，完全断除了各种疑惑之心，相信自己的善根，做各种功德，诚心诚意地回向净土，他们都能在七宝莲花中皆加福作，自然化生。片刻之间，他们的身体也会光芒四射，明亮闪耀，他们的智慧以及各种功德也会和诸位菩萨一样，全部具足圆满。
那些在莲花中化生的人，智慧远胜于那些胎生的人。那些胎生的人在500年中见不到佛、法、僧三宝，不知道菩萨如何修行，无法修习各种功德，没有机会去奉侍阿弥陀佛。应当知道，这些人在前世的时候没有智慧，心中产生疑惑的缘故。释迦牟尼接着说，比如转轮圣王用金、银、琉璃、水晶、砗磲、赤珍珠、玛瑙等7宝建成的监狱，王子一旦犯了法，就会将其监禁其中。那里也是重重的楼阁宫殿，宝帐金床，蓝窗踏座，装饰着奇珍异宝。饮食、衣着样样不缺，像转轮王的待遇一样，但他的两脚却被金锁锁住，不能随意走动。这些小王子住在这里会快乐吗？弥勒菩萨回答说，他们不会快乐的，世尊。他们被幽禁的时候，心里会不自在，不高兴，但他们会想出种种方法离开七宝狱。如果他们祈求身边的大臣们还不能达到离开的目的的话，就只好等待转轮王高兴的时候来赦免解脱他们了。释迦牟尼如来告诉弥勒菩萨说，这些往生到极乐世界边地七宝城中的众生，也如同刚才形容的小王子们一样，若有人对佛产生了疑惑，在这种心态的支持下，希望再求得佛智，即至广大智慧，对自己的善根又不能坚信不疑。由于听到阿弥陀佛的名号就会升起信心，这类人虽然往生到了极乐世界，但却被包裹在莲花之中，显现不出来。虽处花胎，却也好比在那圆圆宫殿之中。为什么呢？那花胎之中清净无比，没有任何污秽，然而在500年之中见不到佛、法、僧三宝。又不能供养奉侍诸佛，远离了一切殊胜善根，因此这对他们来说
是一种痛苦，并不快乐。如果这类人能够认识到自己的罪根，并深感后悔而自责，希望离开七宝城，待到以往所有的过失全部改正过来，那么他就能从七宝城中解脱出来，来到阿弥陀佛所居住的地方，听闻阿弥陀佛讲授经法，渐渐使他们的心灵得以开悟，心生欢喜，也能够去供养十方世界中的无数无量诸佛，修行各种功德。弥勒，你应当知道，不相信诸佛的无上智慧，对于诸菩萨来说是一个很大的损害，为此他们将失去许多大利益，所以对于诸佛所具有的无上智慧，应当深信不疑。弥勒菩萨问道，为什么我们现在所居住的这个娑婆世界中的众生之中，也有许多人虽已修善，但为什么不求往生极乐世界呢？佛回答说，这类众生智慧短浅，他们以为极乐世界不如天界快乐，所以不求往生。弥勒菩萨又问，像这样的众生，凭借自己的愚痴妄自推测佛国净土，不求往生极乐世界，又怎么能够免除生死轮回之苦呢？佛说道，这一类众生所修的福德，积累的善根，离不开形色之相，他们不追求性相无碍的佛智，却深深地执着于世间的快乐，人间的福报。虽然他们也不断地修行福德，但却只能得到人道、天道的果报。他们得到这一果报的时候，就立刻感到一切都满足了，却始终未能逃出三界之狱。即使他们的父母、妻子、儿女等男女亲属之间想要救助他们，使他们在死后能够免除生死轮回之苦，但无奈他们的邪见根深蒂固，不能舍弃，所以他们就会时时处在轮回之中，而不能够得到大自在、大快乐。你见到那些愚痴的人，他们不修善根，不积累功德，凭借着世间人所谓的智慧、聪明以及能言诡辩的能力，
尽力扩张自己的邪心，捞取世间的一些小的利益。像这样的人，怎么能够脱离生死轮回的大灾难呢？还有的众生，虽然修行功德，积累了善根，而且广种福田，但他们却只取分别事理之中的表面现象，并执着于深重情欲。像这样的人想要跳出生死轮回，是永远也办不到的。若有众生获得了见相非相的无相智慧，又能广修福德，身心清净，无染无污，远离种种分别，一心一意追求往生西方净土世界，发愿成佛，那么他们定能往生极乐世界，得到永远的解脱。弥勒菩萨请教佛说，我们现在所在的娑婆世界以及其他诸佛所居住的国土中，在成佛路上不退转的菩萨，以后会往生到极乐世界的有多少呢？佛回答说，在我们这个娑婆世界中，有720亿位菩萨，他们都曾经供养过无数诸佛，积累了广大深厚的功德，将会往生到极乐世界。还有那些功行比较小的菩萨，也因为他们的修行功德而得往生极乐世界者不计其数。不仅我们这个娑婆世界中的众多菩萨会往生极乐世界，其他诸佛所居住的佛国中的菩萨也会往生那里。从远照佛国往生极乐世界的有18亿千万大菩萨，东北方的宝藏佛国中有90亿大菩萨会往生极乐世界，从无量音佛国、光明佛国、龙天佛国、胜利佛国、狮子佛国、离尘佛国、得手佛国、人王佛国、华藏佛国中将往生极乐世界的大菩萨们，有的有数十百亿，有的有数百千亿，有的甚至有万亿。其中的第12个佛国名叫无上花世界，那里有数不清的菩萨在成佛路上再也不会退转，他们个个智慧勇猛，都曾供养过无数的佛，具有了努力不懈的精进之功，都发愿
要上求佛道。在七天之中，就能够摄取到百千亿时劫内菩萨所修的无退转之法。这些菩萨都将往生极乐世界。第十三个佛国名叫无畏世界，其中有大菩萨790亿位，小菩萨及比丘等多得不可计数，他们也将往生极乐世界。十方世界中众多的佛国以及其中的菩萨们将往生极乐世界的也都不可数计。仅仅称说这众多佛国的名字，用一节的时间也说不完呐。菩萨道：“你看这些大菩萨们，善于获得各种真实的利益。如果有一心为善的男女能够听闻到阿弥陀佛的名号，能够生发出一念喜爱之心，顶礼皈依阿弥陀佛。”按照佛的教导去修行，那么你们应当知道，这样的人为了获得真实的大利益，他们既不轻视自己，也不妄自尊大、骄傲狂妄，他们只是积累功德，成就善根，不断增益。这样的人并非是自私自利的人，在我的法中，他们是排名第一的弟子。所以，我告诫你等天人和世间众生及阿修罗等，你们都应当爱乐那极乐世界，修习这个法门，对这个法门要有稀有难逢的意念，对于这部经要把它作为导师，要广而告之给更多的众生，得以往生到极乐世界，在成佛路上都不再退转。那些想见到和往生到那广大庄严摄受殊胜的美妙净土世界，圆满自己的功德的人，都应当发精进之心，听到这个法门，为了追求佛法的原因，心中不生退却、暴屈、谄媚、虚伪，即使投身在大火之中，也不应怀疑和后悔。为什么呢？因为那些往生净土的无量亿位菩萨们，全都是依持这微妙的念佛法门，并且能够尊重、依顺和听闻受持这一法门，不生违背。另外，还有许多菩萨们，他们非常想听闻此经，但却没有缘分，不能听闻到，所以
你们应当追求本经开示的最上法门，依靠念佛而往生净土世界。如果在来世乃至正法衰落后的相法末法时代，应当有众生在其过去世中积累功德，供养过无量诸佛，由于他往生往世以来所得到的诸佛世尊的威力，所以他能够获得现在所说的这一广大法门，摄取受持将会使他获得广大一切智的智慧，在这一法门中得到解悟，获得大欢喜，从此将此法门广为宣说，欢欢喜喜地依此法门修行。一切善男信女都能依靠这一法门，无论他是过去世已求过，现在世正在求，将来世将要求的，都能够获得往生净土的大善利益。你们应当对此法门坚信不疑，积累功德善本，应当经常修习，使心灵不存怀疑，不受阻碍，不堕入诸天声闻缘觉二乘边地一乘等一切种类的哪怕是珍宝修葺的牢狱之中，弥勒像这样一些在具有大威德的菩萨们，虽然能够开显佛法和种种方便法门，但由于他们不曾听闻此净土法门的缘故，有一亿个这样的菩萨在成佛的修行路上停滞不前，或者打了退堂鼓。如果有众生对这部经能够书写、供养、受持、读诵，哪怕只用片刻的时间，为他人演讲宣说此经，劝导他人听闻此经，不生忧愁烦恼，或更昼夜思念极乐世界和阿弥陀佛的功德，在修行无上佛道的路上终不退转，这样的人临终之时，即使三千大千世界被大火包围燃烧，他们也能够超越并往生到那极乐世界。这样的人在过去生中执遇佛陀，并得到诸佛的受记，得到过一切佛如来的称赞，因此你们应当专心信受、持诵、宣说、修行，
我现在为助众生说此经法，让你们见到阿弥陀佛及其他的净土世界。所有的这一切，你们应当做的，都可以去追求。不要等到我灭度之后，又生疑惑。在未来世中，佛经都将灭尽，我以慈悲哀悯之心，特留下此经在世百年。到那时候，若有众生得遇此经，随其心愿，都可得到救济度脱。佛出现于世，难值难遇。诸佛所宣说的经法，更是难得难闻。遇到能够教化他人，使人萌发善心，从而进入佛门的善知识，并听闻他说法，然后按照他所说的法去修行，这也很难。你等听闻了这部经，而且要信奉受持本经，更是难中之难。若有众生能够听闻到阿弥陀佛的名号，心中慈悲清净，欢喜踊跃，以致汗毛竖起，百感交集，涌出泪水者，都是因为其前世都是修行人。所以他并不是凡人。若有众生闻听阿弥陀佛的名号，心中疑惑不定，对于佛的经语都不怎么相信，那么这些人是由前世恶道中来的，过去的殃祸还未了结，不可能得到度脱。所以他们心中疑惑，不相信阿弥陀佛的无上愿力和西方极乐净土世界的真实存在。佛接着告诉弥勒菩萨，诸佛如来所宣讲的无上之法，实力无畏，自在通达，无所执着的深奥义理，以及从生死苦海的此岸到达涅槃解脱的究竟彼岸的菩萨种种智慧之法，并不是人人都容易有机会听闻听懂的。即使是善于讲经说法的人，也难以开示明白，义无反顾地坚信这难于理解之法，在这个世间难于遇到这种人。我现在如理宣说这些广大微妙法门，十方诸佛都在赞叹。我现在嘱咐你等，你们
应当守护这部经，这个法门，为了这世间有情众生能够在生死长夜中得到解脱。不要让他们堕入六道轮回之中，备受痛苦。你们应当勤奋修行，随顺我的教诲，当孝顺于佛，常念师恩，应当让这经法久传不衰，要坚持修行，使它不要有任何损毁和失漏，不要妄自增减。对这一经法时时诵念，使它流传世代不绝，这也就得到了佛法的捷径。我的教法是这样，我也就照这样如实地讲授给你们，如来所行，你们也应当随之而行。修善积福，一念专求往生西方极乐净土世界。于是世尊用诵记来总结以前的开示：若不往昔修福慧，于此正法不能闻，已曾供养诸如来，则能欢喜信此事，恶交懈怠及邪见，难信如来微妙法，譬如盲人横处案，不能开导于他路，唯曾于佛执众善，救世之行方能修，闻以受持即书写，读诵赞言并供养，如是一心求尽方，决定往生极乐国。假使大火满三千，成佛威德悉能超，如来身广智慧海，唯佛与佛乃能知，身闻一节思佛智，尽其神力莫能测，如来功德佛自知，唯有世尊能开示。人生难得佛难执，信慧闻法难中难，若诸有情当作佛，行超普贤登彼岸。是故博闻诸智士，应信我教如实言，如是妙法信听闻，应常念佛而生喜，受持广度生死流，佛说此人真善友。那时世尊讲完这部经，天界以及世间有12000个10万亿的众生得以远离尘垢，
得法眼净。20亿的众生证得了阿那含果位，6800名比丘断尽烦恼，心得解脱，而得入阿罗汉果位。40亿菩萨在修行无上菩提的道路上永不退转，以宏伟的誓愿和无尽的功德来庄严自己。25亿众生得安于诸法之实相，而无移动之念的不退转忍。40000亿个100000亿的百千众生，原本无意发愿成就佛道，此时此刻发愿成佛，积极培植各种善根。愿往生到极乐世界，见阿弥陀佛。他们也会全部往生到极乐世界阿弥陀佛的净土之中，并都将在一方世界先后成佛，佛号都是妙音。又有十方佛国之中，许多现在及未来注定要往生极乐世界面见阿弥陀佛的众生，各有80000个、100000亿位，他们全部得到佛的授记，终将证得无上菩提的佛智慧。这些有情众生全都是凭借着阿弥陀佛在宿世中所立下的大誓愿积累的功德的缘故，一定得以往生到极乐世界之中。当时娑婆世界中3000大千世界出现了6种震动，并出现了种种稀有的极锐现象，放射出大光明普照十方，还有诸多天人在虚空中演奏美妙动听的音乐，随喜之声不绝于耳，乃至色界的诸天人也都听闻到了。都说这是从未发生过的奇迹，那无数美丽的花语从空中纷纷扬扬飘洒下来。阿难长老、弥勒菩萨以及诸多菩萨、声闻弟子、天龙八部等与会的一切大众，听闻佛的开示后，皆大欢喜，信受奉行。